接下来 我请教一下监察院，我去年就已经检举了陈庆南，他的内账有非法政治献金，监察院在这边答应我说他们要进行调查，来调查的进度怎么样？是，三四个月过去了。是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因为有再去跟高雄地检署要了卷以后，我们也仔细查证过。那因为我们内部的程序是还要经过我们廉政委员会，那我们也刚开完会，所以我们这几天就会有处分出来。跟委员报告，因为他的时间点都离于裁罚时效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有查了。你们时效是起点怎么计算？时间是多久？是三年。啊，起点怎么计算？申报日。啊，你们觉得这样子的规定有没有检讨的必要？后来啊，哈，就是说正常时效的计算都是从知悉的时候开始算嘛。是。不管是实体法、诉讼法的规定都是这样嘛。对，而你们现在把它刚性规定成说，申报以后三年内没有查出来就没有法律责任了。报告委员，因为那个郭天才的部分，他是因为99年台南市长的选举，他有申报政治现金会计报告书，所以是从他申报这边，就是说他可能有故意申报不实的情形，那么这个部分是从申报来算。那当然各过了三年没有？过了三年啦。对啊，那我现在就在问你们啦、啊。这样子时效的规定是不是等于开了一个后门在重放？所以这个部分我们想也会跟内政部就主管机关就以后法律在一样啊，去除了郭天才以外，马英九、吴敦义我也有检举啊，他们是根本没申报啊。你们如果真的有去高雄地检署把卷调来看，卷里面的证人指数都很清楚啊。有简良健，对啊，陈庆南有，我们这边都有。罚不罚？还是一样离于时效不能罚的？是因为离于时效的问题。如果是这样子哦，我期许监察院啊，是赶快推动修法。是，那你们最起码事实认定出来，要让全国人民很清楚嘛。是，说马英九、吴敦义。他、违法了。报告委员，上一次只有针对郭天才的部分，这两个。你们回去看，在这边质询的记录，这个案子我已经在这边公开质询过了啦。你们只敢查小的，大的不敢查哦。委员，这部分我真的没有接到讯，我是不是这部分我们也我们请处长回去赶快再调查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。我最后讲一句啦，即使是因为时效的关系没有办法裁罚，搞这种政商勾结。违法的事情，监察院要有担当啊！把违法的事实认定出来，最起码让全体国人知道，可以用这样混的、好，谢谢黄委员。